可是我心里还是在想，应该和你再来见一次。可能是因为我们之前也没好好说过再见吧。一个以为不会走，一个以为会挽留，缘分自然走到头了。既然你都决定了，我还有什么好说的？5年了，都是我哄他，我道歉。以前吵架，2个小时以内他肯定哄我。天子也有犯错的时候，他没哄。这都1天了，一个消息都没有。太累了，我不想伺候。理由都是理由，他就是腻了，不爱了。你就不怕他搬出去？怎么的？他还真敢搬出去？我倒要看看，我这次搬出去，难道他敢不留我？你5年，我2年。我跟你说啊，不管你跟林家什么时候和好，这段时间就是我们的黄金单身期。走。我刚跟林家好的时候，就说要去他们那儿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才来啊？不是，你也知道，我现在公司装修，就我一个人顶着。我就这么一个爱好，你都不满足我。好了好了，我错了我错了，老公的错我。以后咱们挣钱了，想哪天看哪天干。别，半价定一个完了。我不管你赚多少钱，咱就看半价。还挺实惠。你确定顺路吗？快麻烦你了。顺路也不远。今天咱们这个同学会结束的够早的，大家也都不像以前那么亲了。其实这也正常。就算曾经再熟悉再亲近的人，很长时间不联系了，也会变得跟陌生人一样。这位是孟子，这位是我的。你好，我是王子，子墨的子。你好，你好。那这位是王子。Hello， 孟云。王子。这样汤汁就全收到里面了。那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客人预定好的咖啡，我要一杯一样的。他的咖啡我请了。虽然两人一句话都没有说，但是女人的直觉是很准的。我从来没有看到过林家这么伤心。我不懂为什么两个人就相互看了一眼，林家就伤成了这样。是我自己没有做好，梦云事业越来越好。是我自己越来越没事，我希望他不是因为我来真的爱我，希望他最后是来和心的，真的。那个不怕受伤的支持，我做不到。面前的我怎样？这也许就是所谓的命。我的使命是什么的？直到那个能把所有心思都花在他身上的那个人，而他的使命就是让我长大。最后一刻，就是我们的公式，用了自己整个青春来看的一部电影。